来，现在呢，请把来那个，请把我们的那个谁，大水盆摆到桌子中间。大水盆摆到桌子中间，来。来，请把发射炮弹的活动啊的干冰倒出来啊，大水盆拿坐中间哦。好，来，现在呢，我们把刚刚的那些干冰从针筒里倒在水盆里啊、哦，把针筒里的干冰倒出来，倒在水盆里。好来，你们看到神奇的事情。来来来啊，好，针筒收起来。可以带回家哦。好，来，我们呢来看一下哈，这些烟雾的波动啊，请你来每组对派一个代表啊，抓着箱子的长边，应该讲抓短边，抬高一点点，然后放，这样放，抬，对，抬一端就好，抬一端，抬一端，好，抓着箱子的把手，把手，把手那一端，抬高一点点，放。好，然后你有没有看那个烟雾在波动？请每位小朋友打开泡泡水，然后不可以对盆子里面吹哦，也不要丢太多干冰进去，不要丢太多。那我现在问大家哦，来，这个白白的烟是什么？小水滴哦，来，请你再往天花板吹，哎。泡泡往天花板吹，但是要让它落到里面去。看到什么？看到什么？好玩吗？你们下次再买啊，买一些烟，给同学玩。先看一下，不要吹里面的烟哦。往上面吹，对，对，好像云上面的那个彩虹有没有？不要往里面吹啊，往天花板吹，往天花板。为什么现在这些泡泡不会沉下去呢？因为好了，对，我们刚刚吹出来的泡泡主要的成分是什么？泡泡里面是什么气体？空气，对不对？好、啊，但是我们盆子里面主要是什么气体？你看得见的是小水滴，但还有很多看不见的什么气？二氧化碳啊，跟大家问一下哦，二氧化碳跟空气比起来，谁的密度比较大？好，来跟老师念分子量。就是以一个分子来讲呢，它有多重啊？二氧化碳它是两个氧加一个碳。空气呢是两个氧，想就知道谁重，对不对？两个氧加一个碳，当然比两个氧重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氧的那个原子量是16，它的分子量就是16加16等于多少？32。啊，碳的那个原子量是12，
那十六加十六，三十二，再加十二，多少？对，他们那就是它的原子量，原子量加起来就变分子量。所以我们知道，二氧化碳比较重，比氧气重。氧气跟氮是差不多的，空气平均是28.8公克每公升哈，28.8哈。所以各位同学，各位小朋友，我们的箱子里面主要是二氧化碳，密度比较大，所以你的泡泡主要是空气，密度比较小。你有没有想过，我们呼出来的气体是不是二氧化碳比较多？即使比较多，也只有3%。好，所以我们的呼出来的空气主要还是空气哈。好，来，现在请把这盆水放下去，泡泡水呢合起来，盖子盖好。还有别的活动哦，先把这个水端下去。来，给各位一个挑战哦，我们要用干冰吹一个特大号的泡泡哦。来，每人一个盘子，盘子上面一个杯子，然后杯子里面倒一点点水。然后丢一块干冰，好，丢一公分高的水就好了啊。然后丢一块干冰哦。好，按你们那个大水箱里面如果还有干冰的话，请你把它捞起来。哎呀，我在这个大水箱看到一个超大泡泡。对，那很好玩的。好嘞，来来来，那个爸爸妈妈帮忙一下，如果箱子里还有干冰，请把它捞起来用。把最小颗的干冰丢进杯里，不要太丢很多，不要丢很多，最小颗的干冰丢一颗。好嘞，现在呢，请你来看老师指挥，看你会不会做啊？来听老师的啊，在手上涂肥皂水，然后看一下这个杯子，然后拿这个肥皂水的手去抹。哎，你只要能够在这边抹一层，待会就变一个大泡泡，还白白的，很漂亮哦。去抹你的杯口，但是呢，如果你干冰太大颗了，待会很快就爆掉。哎，这个小朋友应该都会玩这个，用手去抹它，抹一圈，让它上面有一层墨，它就会变一个大泡泡哦。来看谁第一名。好了，可以了。用手掌去抹，不是手指头，用手掌去抹。好，来，我们玩一个更刺激的，请把杯子拿开，请把你的保特瓶摆在盘子中央。保特瓶摆在盘子中央，保特瓶里面的水八分满就好，不要太满。八分满，多的水请分到别的瓶子里。来，每一个瓶子至少半满哦，至少要半满以上哦，但是也不能到全满。八分满是中间值哦。哎，你们可以捞你们盆子里的水用。来，每个人装水哦，八分满。是指挥，好，请你拿一块大干冰丢进我们的保特瓶里面，保特瓶的包装纸请拆掉。拆掉保特瓶的包装纸，丢一块大干冰进去。那个你们
盒子里的干冰太少的请举手哈，我们大哥哥大姐姐会拿给你啊。来，你什么叫太少了？这个快没有了，如果还有的话就不算。好嘞，现在有没有看到冒出一些白泡泡，对不对？有没有白烟？有哈。好，现在来，如果是小块的你就丢两块，来欣赏一下这白烟，它是不是流到盘子上的？有没有？哎，这个叫云瀑，来小朋友跟老师念云瀑，云产生的瀑布，有没有很好玩？来小朋友，那有没有看到瓶盖在干嘛？会跳，它会让我们想到呢，我们如何利用这种气体帮我们做事。你知道最早的发明一个什么鸡的瓦什么的？瓦特发明什么鸡？蒸汽机。它是把水烧开，产生了膨胀的气体，开动活塞，对不对？就可以帮我们做事了。请在保特瓶里面倒肥皂水，开始。保特瓶一定要在盘子上哦，要不然会太刺激了。倒，先倒一点点再说。倒。哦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啊，变成泡泡了。烟跑出来，把它捏掉，捏那个泡泡。好嘞，到现在呢，请大家做一件事哦，就是把你的肥皂水的瓶子哈，把它清空，而且洗干净。什么意思呢？来来来，肥皂水你可以把它倒在一个杯子里。然后再倒一点水去洗那个肥皂泡泡水的瓶子，但是不要把它倒在大红盆哦，大白盆子里面哦。来，用杯子装肥皂水，用杯子装肥皂水，我们要来做泡泡船哦。好，现在呢，请把那个干冰丢进我的泡泡罐里，然后把泡泡罐丢在水里面，那个大白盆里面，它就会变成一艘船哦。